静思仪，欧盟认证专利技术，本仪器型号为 QG203A， 是采用国际顶尖级高频射频技术，专业用于红血丝问题治疗、毛孔粗大问题治疗及眼袋问题的缓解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仪器的主要结构。此处是仪器的操作界面，用于仪器功能参数的调节。此处是仪器的开关按键，按一下，仪器属于工作状态；再次按下，此按键弹起，仪器处于停止工作状态。此处是仪器风扇，用于仪器主机散热，请务必保持通风。静思仪操作手锯，请将仪器连接口处、中心槽位置和仪器中心槽对应连接，将螺旋丝向右旋紧。红血丝治疗手锯，请把针尾处对准手锯的凹槽，按紧即可。脚踏开关是仪器的第二开关，可以用于仪器的随时工作状态和暂停状态的一个控制。此开关请一定保持放置在易于操作的部位。此处是仪器脚踏的连接口，请将仪器脚踏开关、仪器连接端、连接好后，向右旋转螺丝，按紧即可。此处是地线连接口，请取一根地线，地线一端表皮塑料取下，将露出的线丝旋紧固定，将线丝固定，向孔处穿好，回折，将螺丝拧紧即可。此地线用于店家没有安装墙壁地线情况下使用，可以用于仪器的电流引流、地线引流。此处是仪器的电源连接口，在电源连接口正下方是放置安全保险丝处，安全保险丝下方有一个小凹槽，用起子向下轻轻划开，取出保险丝。保险丝用于店内电压不稳，保护仪器，防止仪器烧损的作用。如保险丝有烧损状况，请将仪器佩戴的食安保险丝取出更换即可。安装时，保险丝向下，向内推进即可。